嗨，大家好，我是杨小胖啊。上海某机场，据说等了10几个老外，对吧？延误了3.5个小时，啊，然后官方回应的，对吧？跟这没有关系啊，这是为了保证安全，对吧？是天气的影响。哎呀，咱不知道什么时候外国人怎么的能成天气预报了，他们上飞机，这个飞机就能正常起飞了啊。其实我没跟你讲嘛，崇洋媚外这个事儿啊，不是说普通老百姓啊，现在为什么很多人崇洋媚外？第一个。啊，有些东西你不得不承认，对吧？那洋鬼子那个玩意儿做的就是好，你别管是哪鬼子，对吧？你不管是什么鬼子，他有些东西呢，就是我们从产品上不如人家，那这个东西就说白了，对吧？价格相同的情况下，就哪怕贵一点，可能普通人都愿意选这些产品质量稍微好一点的东西，对吧？那剩下所谓的崇洋媚外，那这个东西，对吧？就是从人心理上的崇洋媚外，啊，那这个心理上这个东西，那就是根儿上来的。啊，明白咱们就骨子里边啊，就跟猫会抓耗子一样的吧？你见到这个东西你就想咬它，那从骨子里边就开始有些人会潜移默化的教育我们，对吧？见到洋鬼子的点头哈腰啊，他们比我们高人一等。这个东西说白了，我没有接受过教育，那你说一说，对吧？同样上学，黑人的宿舍条件比我们宿舍要好啊，黑人在我们这上学高额的奖学金，那你认为同样在一个学校的学生们，他们会不会有怨言？他们会不会有其他的想法，对吧？有些自己家人都吃不上饭了，然后那家伙上人外国去了，又给车给房给地的，对吧？又给这给那给钱的，自己家呢人个的吱哇乱叫唤，对吧？就这种事儿就是从上到下一样嘛，你就记住一句话：上梁不正下梁歪。很多东西不是下梁能弄出来的。对吧？就像你讲话的，我爷丢过自行车找不着啊，一个洋鬼子丢过自行车1天就找着了，对吧？那是什么原因呢？可能说对吧，这个偷洋鬼子自行车这个人有问题啊，他傻，他缺心眼儿，要不怎么这么容易能找到呢？可怕的就是区别对待，就像之前说宝马那个对吧，给那个洋人雪糕，不给中国人雪糕这个事儿，你说这个事怨谁？你告诉我怨谁？对吧？那不就是人吗？他骨子里边他就认为洋鬼子高人一等。你这个东西你没办法，你说是他站不起来的吗？那不对，对吧？就像我说的，我们现在一个小孩啊，7、8岁能流利的说英文啊，我们认为哎，这小孩人灵啊，不，他只要会说一门外语，我们感觉这个小孩真厉害，对吧？但是说实话，就是比如说我是东北的，我可能听不懂福建的方言，但我不认为一个小孩6岁小孩7岁小孩说一口福建的方言是一面多优秀的事儿。但是如果这个福建小孩可能说的都是英语，或者说的日语，说的是法语，不管哪国语言，只要不是说中国话，我就感觉这小孩挺厉害的。他哪厉害了？你不知道，但骨子里，对吧？潜移默化的告诉我啊，他会洋鬼子说的话。但说句实话，洋鬼子话我都是听不懂。那福建话可能我也听不懂，福建方言我也听不懂，在我耳中没有任何区别。那但是不一样，我知道他是福建话的时候，我就不会认为这个孩子多么优秀。但是你告诉我，他说的是洋鬼子的话，哎呀，我会感觉有高大上的感觉。你说是我有问题吗？我认为不是，对吧？这种东西呢是就像一句话，有些东西刻在 DNA 里边的啊，上梁不正下梁歪。我们很多老百姓没有办法站出来去反对一件事，对吧？就像你这前2天啊，人有个对吧，什么日漫呢，搞那康斯 play 呢，那哥们上去梆梆给人一顿锤，对吧？那问题是有啥用啊？有啥意义啊？国家都不管，你算干啥地呀？我说句不好听的，人家合理合法的弄那个玩意儿，就像我们天天的啊，跟日本苦大仇深的，对吧？那日本学校建了那么多，你有什么用？你告诉我，哪个学校是你批准建的？对吧？能批准建的学校的都是什么人物啊？对不对？说白了，你巴结都巴结不上的人，你见人家点头哈腰，人家一言决定你生死的主。人家都不反对对吧？人家能把日本学校弄过来，那我们普通老百姓，我们跟着凑什么热闹呢？对不对？咱就跟组织走就完事儿了，这些不都是组织样的吗？对吧？那外国的留学生的那些奖学金谁给的？不是你给的，对吧？那不是你组织给的吗？对不对呢？所以说很多东西吧，不能怨我们，明白啥意思吗？就是你就现在喊，呜嗷喊完有啥用啊？对吧？人家不还是一样吗？对不对？在我们骨子里边，只有人等飞机的，哪有飞机等人家？对吧？那前提是中国的飞机没有等中国人的。当然了，也不一定，也别说没有等的。
那有些中国人出去溜达一圈，对吧？那马路上还戒严呢，对不对？还交通管制呢。问题这样人们少之又少嘛。你一个普通的人，你能让飞机等你吗？哎，也别说没有，可能有，就那种极特殊情况，你需要急救、需要救援，网络直播，对吧？这蹭个热点可能等你，那否则呢，大概率不会等你，对吧？但是呢，等洋鬼子那就不一定了，对吧？所以说规则嘛，会随着时间不断的改变，只不过是有些规则不会因为你而改变而已啊，就这么简单。说多了有啥用啊？对吧？就是过好自己的生活就完事儿了。对吧？愤怒的事儿多了，有什么用？你是能给飞机砸了，还是能怎地？对吧？这个东西就是，哎呀，那么组织见人点头哈腰，那你能说什么？对不对呢？你敢跟组织喊吗？腿不跟你敲折呀？那组织都点头哈腰的组织，那你能做什么？最好办法只能是把嘴闭上，要么翻身奴隶，翻身奴把歌唱，你当组织，你没这本事，我们就只能忍气吞声，没办法。我也知道这么做不对，我们应该站起来。对吧？问题是站起来挨打呀，挨呲嘴没打呀。好，今儿聊这么多。